在这个食道上面呢，如果它有问题的话，一个在肠胃道的一个特殊的表现就是吞咽困难。那在呼吸道，再相对来讲就是咳嗽，然后再过来就是有时候就会造成呼吸上面的困难。食道癌要早期发现，事实上只有靠内视镜的检查，那 X 光、电脑断层，事实上对这种早期癌症事实上是没有帮助的，就靠胃这个内视镜啊，上消化内视镜，所以上消胃镜的哈，就是这胃镜事实上不是是检查胃的，是我们对整个消化道啊，包括食道、包括胃，还有十二指肠的，整个都包含在这个里面。如果有这种家族史，第一个就要注意啊，那通常来讲是过了一个人过了50岁以后，建议就是做一个是消化道内视镜的筛检。那另外的就是本身有像烟酒槟榔这些，尤其是这有长期超过10年以上的话，这个就要定期的做那个上消化道的内视镜的检查。那另外的就是，另外的风险就是以前有癌症啊，那在我们的资料里面哈，临床资料里面比较高的风险就是一个患者有头颈癌啊，最高的风险就像有下咽癌啊，或者是口腔癌这些的，这个风险尤其是高。那如果说一个人有下咽癌或者是头颈癌和头颈癌的话，终其一生啊，那终其一生要20%到30%的机会呢，食道呢会在。只要时间够久，有时候就会长出癌症，就是食道癌。